起牵手走过，不在乎是否能永久。好夸张哦，这什么啊，天哪，天哪，你的眼神透露出些什么，每一个有你陪伴的日落都很快乐。老婆有没有很 surprise？ 有没有吓到？我知道你很想有一个很浪漫的求婚，然后我想了很久，然后就是我觉得我们很有缘分，然后中间经过了很多很多的事情，然后很多的困难。那在我受伤的时候，你也都很每天就是常常会关心我，然后会照顾我，然后我们现在的生活越来越幸福，越来越美满。然后我相信这一定是我们上辈子所注定好的缘分。那我的小仙女，我希望呢，在未来的每一天里，我早上醒来都可以看到你幸福的笑容，然后每天都可以开开心心的跟你一起在我们新家里面生活，然后很幸福、很甜蜜、很美满。那我愿意用我这辈子的心力来疼你、宠你、爱你，然后因为你，所以让我变得更不一样，变得更特别。那我的小仙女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嫁给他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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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嫁给他。那我可以考虑一个礼拜吗？啊，来住我再回来。啊，考虑一个礼拜，等我们住完吗？谢谢。许甘泉，愿在众人的见证下，对你陈诗涵许下爱的承诺。今后不论贫穷与疾病，我愿不离不弃的陪伴与守候。你的欢笑，你的幸福，将是我最大的责任。我会牢牢警惕今天的誓言，天地为证，众人为凭。你看，这版本是谁写的？怎么那么老啊？哎哎。我看到就是火场的时候，我大概心里就知道是什么，可是我还是很意外，就是会有这个求婚。然后首先其实我最感动最感动的是你们这些朋友们，这样子就是帮他，就是这样子意气相挺。我觉得这样的意气相挺很令人感动，然后可能你们平常很比较少在往来的，可是只要有这样子的事件，就是需要帮忙的时候就愿意这样子意气相挺。我觉得就是老天爷会帮助你们的，然后会给你们记上一笔福报。然后你们都是好人，我很喜欢你们。谢谢你们，因为你有你们这样子，我真的觉得我很幸福，我会是一个很幸福的新娘。爱已经甘泉诗涵一定要幸福哦。我不是说我会想办法吗？嗯，对不对？嗯，而且我不是说我就是会找到地方，对不对？懂了，你好厉害。而且你都不出门的，我不是跟你保证我一定有办法吗？